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数位小兔，我是妹妹。今天要帮大家介绍的是有得过2020红点技术奖的电容式麦克风 Tromax 的 One Pro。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它里面的内容物有哪些。首先是麦克风本体，那再来会有一个收纳盒，跟一个转接支架，还有一个防喷网。跟一个3米的 Type C 传输线。那我们现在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怎么使用这个麦克风。首先，这个是静音钮，如果你想要静音的话，按一下就静音了。那再按一下就可以恢复原来的样子。那这个是模式的切换，现在是心形指向，那再按一下是立体声，再来这个是双指向，最后这个是全指向。再来是下面这里，这个是你的监听耳机的插孔，然后这个是让你接 Type C 连接线的，然后这个就是一般1/5的螺丝，你可以直接上你的麦克风架。那这个是更换这里 LED 灯颜色的按钮，它总共会有7种颜色，这样你就可以挑选你自己喜欢的颜色。然后再来是后面有2个旋钮，上面这个旋钮是控制你的麦克风的大小声，那下面这个旋钮是控制你监听的声音大小。那我们现在就直接用 One Pro 的录音，然后让你们直接听听看它录音的效果如何。现在这个是心形指向，然后它的录音效果大概就是会像这样，然后比较适合主播、直播主啊，或是一些播客来做使用。那再来下一个是，立体声。立体声的话就是比较适合乐器、演奏类的东西，可以用立体声来录音。那这个现在就是立体声的录音效果。那再来这个。这个就是双指向，双指向的话就是例如你有可能2个人要一起做采访，就另外一个人在这里的声音他也收得到。那现在这个就是双指向的录音效果。再来最后一个是全指向，那会用到全指向的话，大部分都会用在电话会议啊或是活动的时候，它就是全部都会收得到，就会比较方便。那这现在这些就是它的收音效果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有问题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。那喜欢的话帮忙按个赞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